然后以及鸟类的栖息地，我们可以使用它的习惯 TAT。好，复制一下这个羽毛描述完之后，我们可以写成这个叫栖息地分布。然后这些其实都是相同的，包括 DIS、TRU、TRI、BU、TION， 我们可以写成这个是地理分布。然后再来看一个 IUCN、IUCN， 我们可以写成 STAS。然后这个呢，其实上是一个保护等级，也就是鸟属于哪一种的保护动物，保护等级。然后这个是根据那个我们所说的 IUCN 国际自然保护联盟啊，就是有专门对这个鸟类然后进行。那我们还可以然后通过一个我们叫 NUMBR models 点 int 用成整数的形式。这个类似于大家在微博当中，你比如你给别人点赞关注，我们这个自然也会，比如你在这个鸟类识别平台上面是吧？你喜欢，大家都喜欢这个鸟类，你可以对它进行一个点赞啊。然后还有一个叫 observation SNUM， 那它就等于 models 点也是整数的形式，我们给一个就是有多少人看过，我们可以写成